全球财经瞬息万变，各国政府强势介入引发的货币战争对全球的影响力为何？货币政策和我们息息相关，大致翻转世界金融版图，小至影响个人财富多寡，要如何布局？我们邀请财经专家王友明一起加入讨论。友明您好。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王友明。是，节目一开始首先带您了解中国的财经动态。上海合作组织成员国政府首脑总理理事会14号在河南郑州召开，当晚国务院总理李克强举行了宴会，欢迎外宾，而欢迎宴会也融入了诸多河南本地的元素，一块来看看。在14号的欢迎晚宴上，李克强总理发表致辞，指出上合组织成员国、观察员国领导人、有关国际组织和机构负责人来华出席此次会议，展示了上合组织在国际上与日俱增的影响力，诠释了上合组织大家庭的深厚友谊和良好氛围。在全球经济复苏乏力，不少国家都面临经济下行压力的背景下，中方期待此次会议推动各国发展战略更好衔接，深入推动国际产能合作，促进各国就共同关心的国际和地区问题深入交换意见。媒体注意到，近来在重大外事活动中，中方一直十分注重突出中国地方特色，当晚的欢迎宴会也融入诸多河南本地元素，像是中原冷菜大拼盘、杞县紫薯泥、河南特色烩面等等，无不体现着浓浓的河南味。15号的上合总理会主要是分为两方面，小范围会谈和大范围会谈。小范围会谈的重点是上合组织成员国总理之间的一个会谈，之后会进行一个大范围的会谈。这个大范围会谈当中，包括上合组织成员国以及观察员国，总共有12个国家。重点探讨就今年7月在乌法达成的上合组织未来发展展望落实细节的措施。欧亚卫视综合报道。上合会的重点与关键词包括了推动一带一路建设，实现与其他国家发展的战略合作关系，推动区域经济整合、产能合作和海关合作，成立银行，并且在反恐安全上加强合作。更深入点要如何解读分析上合会呢？我们要请友明来为我们分析。友明，上海合作组织，我们简称上合会啊，其实它是一个蛮庞大的一个区域范围，上到俄罗斯，下到印度，这中间有几十亿人口都放在上合会的组织里头。所以上合会如果讲起来它又有一个区域安全的位阶在里头，当然也包含了很多经济发展的要素在里头。是，友明他写出了上合会的两把金钥匙，包括安全稳定还有共谋发展转型，这两把金钥匙对中国的整个经济的发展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呢？首先我们看第一把金钥匙，第一个金钥匙就是有关于区域的安全稳定。那当然在这个大的包含中亚这整个大的环境里头，因为离伊斯兰国很接近，那伊斯兰国它主要就是会去开采一些石油，然后会用在黑市里头贩售，所以这里面一直强调一点，就是说我们要避免这一部分的青少年被煽动去加入伊斯兰国，成为恐怖组织的一份子。那所以我想，在李克强总理在这部分也有特别要强调，希望这个整个经济环境带起来了，也避免中亚的青少年被吸收成为伊斯兰国的这些恐怖分子。对对对，所以经济发展当然就很重要了哈。那像李克强总理的第二把金钥匙当然就是经济发展。那因为这个大的环境里头，除了油气之外了，那中国现在正在开发一带一路，那一定会经过这些国家，才能把欧亚非整个大的共荣圈整合在一起。所以我想一带一路的因为范围很广，必然会经过上合会这些会员国，所以也加大了中国的市场了。对，因为毕竟有一些铁公路拉出去了哈，那所以也有很多基础建设啦，铁路公路需要重新去开发，那这都是包含在上合会讨论的内容在内。好，那上合会又有哪些重要的内容是我们必须要观察注意的？对中国经济未来的发展又是如何呢？我想我们先从过去这一年上合会的一个成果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我看一下，我帮大家整理了一下哈。上合会的过去一年，总理在这个上合会组织内他有一个重要的成员国叫哈萨克。那哈萨克在哪里呢？哈萨克他在中国的北部，哈萨克东接蒙古，
南接中国，所以它是等于是中国跟俄罗斯之间必经的要道，那也是中国往欧洲必经的要道。那在过去这一年呢，这个上合会呢在交谈当中啊，就达到了一个很深度的合作。所以过去一年以来，已经有数十个产能合作的项目，超过200亿美金的总投资额。所以我想，上合它毕竟会带来很多国与国双边之间的贸易，或者是说相互的投资。所以上合会是一个非常紧密的一个组织。这集中在哪些产业啊？有高达200多个项目耶。对，当然这当然最重要还是在交通建设，还有能源开发了，因为毕竟这个国与国之间要这个国界的相接，很多公路要去开发，那交通建设当然是首要的。那你有路灯啊，哈，或者说整个这个天然气跟石油的运输，中间要有很多的加油站，都会包含在这整个项目里头。对，所以我想今年呢，这个我们跟俄罗斯之间也对这个开发丝绸之路也达到一些共识，希望啊。借由哈萨克这样一个成功的案例，未来跟俄罗斯也有更多合作的机会，所以我们期待上合会未来是把这整个国家的周边能够串联得更好，串联得更好，而且会带动整个中国的产业的发展，而且这个产业链牵动的范围很大，是没有错。再来关心2016年的经济发展，中央政治局召开了会议，分析研究2016年的经济工作，要化解房地产库存，通过加快农民工的市民化，并且推进以满足新市民为出发点的住房制度改革，扩大有效的需求，稳定房地产市场。而习近平总书记曾经在中央财经领导小组第11次会上提出了4个坚念，到底是哪4个方向呢？我们一块来看看。这个涵盖的范围包括了产能过剩的对应，还有降低企业成本、化解房地产库存、防范金融风险4大领域，引发各界的广泛关注。而今年第3季度的经济增速首次破7之后呢，中国明年的 GDP 的目标要如何定定呢？习近平之前他曾经指出，国内外主要研究机构普遍的认为，13-5时期中国年均的经济潜在增长率为6%到7%，而综合看起来呢，保持在7%左右的成长速度是可能的，但是面临的不确定因素也比较多。而这些经济的重点对产业面影响为何呢？另外，欧洲复兴开发银行通过同意中国加入的决议，在履行相关法律程序之后，中国将正式成为股东，中国有象征性的0.1%的股权，在拓展全球的影响力开出了一条新的道路。来看以下的报道。欧洲复兴开发银行理事会通过同意中国加入的决议后，将给予中国象征性的0.1%股权，并为中国在拓展全球影响力上开出一条新路。欧洲复兴开发银行总裁查卡巴提就表示，中国加入欧复行显然将为中国各团体参与欧复行服务地区的永续投资开启进一步契机。欧复行表示，希望能与中国牵头的亚投行携手合作。对于中国成为欧复行股东，有专家就认为将会为一带一路的伟大构想开拓资本。这其中包含整个欧亚非陆块的连结，这个共同体呢，也要把它从欧洲扩展到亚洲来。那当然，我们希望有了很多欧洲国家来投资中国的亚投行，那中国当然也要去成为欧洲复兴开发银行的会员国。这样子彼此呢，在资源的共享上头，在资本的开发上头呢，会有更多的来源。那不能单单只是利用自己一国的之力啊，来完成这么伟大的一个建筑。中国人民银行网站就指出，中国的加入符合各方利益，是互利共赢的选择。而中国成为成员之后，将积极参与欧复行事务，加强与欧复行及其他成员在联合融资及发展援助等合作。欧洲复兴开发银行成立于1991年，总部设在英国伦敦，是欧洲地区最重要的开发性金融机构之一。中国加入欧复行之前，共有66个成员，该行主要开展项目贷款、股权投资、信用担保等。阿亚维士综合报道。我想我们整个政府啊，要推展一带一路，当然就要跟欧洲成为一个经济的共荣圈嘛，哈。那我相信加入欧洲复兴开发银行啊，绝对是让一带一路走得更顺畅、更稳定。所以我想整个回到2016的经济工作里头，
其实一带一路应该是一个大的格局。那目前这个中央政治局也把这两个项目啊，就是我们国内比较需要做的部分啊，现在把它单独挑出来看，就是如何加快农民公市民化。这句话是这样，如何加快农民公市民化，让乡村啊都市化，这是一个蛮重要的一个题材。如何让农民的这个生活水平能够提高，那当然也要满足新市民住房制度的改革，所以这两个听起来都跟住房蛮有关系的。对，所以有利于营建股哦。当然我想啊，这整体而言，我们再看一下搭配一下中央政治局他所谓的四个歼灭战啊，四个歼灭战里面就有化解房地产库存嘛哈。那从产能过剩来看啊，其实中国应该讲全球了哈，全球因为现在的产能都是自动化的，所以常常往往一个产品啊一做就要供应全球。那如果两条生产线就不得了了，也就是说很轻而易举的就让产能过剩，所以如果没有有效的需求，很多工厂就会晾在那边没事做。那到底哪些产业的产能过剩可以指出来吗？最严重的？最严重的、啊、目前当然好像这个一般的矿业挖出来啊就一直停留在那边。那像目前这个以全球而言啊，当然还有原油，原油的产能也是过剩的，原油价值低。对，那以我们中国而言，我们的轻工业也是产能过剩的，有很多像服装啊，很多这个袜子、球鞋，其实做出来到最后其实都是丢掉的。哦，是，我觉得服装还蛮贵的，有分高低价，难怪现在低价的服装越来越普及。对对对，因为其实就是因为产能过剩的问题。是。那第二个我们讲降低企业成本，那降低企业成本其实就包含的范围也蛮广的，比方说你从银行端如何降低融资的利率，好，那我们像说一个开家公司起码你都有一个房租的一个压力在，所以要降低企业成本呢、啊、其实涵盖范围也蛮广的。但是如果放在政策的角度来看，税务的减轻可能对企业来讲是最重要的，因为一个国家每一个国家之间都有不同的税务，但是对同一种企业而言，我设在中国、设在美国、设在英国，如果税务是不同，那企业总部很可能就会因为税制的不同，搬到税比较便宜的地方，对对对，所以就可以吸引企业进驻，特别是国际的大型跨国企业进驻。当然，当然，好，我想所以站在政策的角度，从税改方面去下手，我认为是未来中国蛮可行的一个方向。那另外我们讲到化解房地产库存，就是刚刚提到的如何让农民工提升他们的住宅水准，好，也让这个乡村尽快都市化，那这部分而言当然对房地产商就有很大影响。有名，我很好奇哦，化解房地产库存最有效的方法还是降价，所以我可以买到比较便宜的房地产吗？降价应该不容易，因为毕竟建商本身有他自己的营建成本，那应该是用补贴吗？对，应该从贷款成数的补贴啊，用如果你是特殊身份，比方说你是农民身份要去买都市房子的时候，是不是可以用比较便宜的利率啊，用这种方式那去鼓励农民去住在比较好的环境，所以农民工有福了。对对对，所以我想这是当然也一方面呢、啊、这个过去这段时间以来，由于地方政府啊有时候过度的开发，过度开发之后就会让很多的房地产的库存压力其实真的蛮大的，特别是对建设公司而言，因为一个房子空房子在那边，它还是要缴很多的利息跟税金的，所以我想这部分而言也是要解决产业的问题。那解决产业的问题最好的方法当然就是让还解决了一般民众的问题，对对对对，让买到新的房子，没错，住在新的房子，让百姓自己愿意去买新房子、我觉得这才是最重要的。那接着我们看到的是金融防范金融风险，那这个部分来讲的话，我想最近证监会的动作就很多了哈。那包含就是说对过去一些制度上面比较不透明、不公正的地方，就现在就要做适度的一些调整。那目前我们看到就是说像银行业也好、保险业也好，其实都属于金融风险的范畴。那如果要把这个金融风险的降低的话，就会提高资本市足率。好，在这个2008年美国因为金融海啸的关系，所以他提出了很多新的法案去严格监管银行跟保险业，那对于他们的转投资有很多的限制，所以这个防范金融风险这部分而言，对金融从业人员或者说对金融产业而言呢，就可能会有些新的限制会出来。
到有新的限制，但也相对而言，对我们投资人，如果我们投资这个金融相关产业，是不是也比较有保障？应该说，这个一个银行的股东啊，跟一个银行的客户立场是不会一样的。当站在银行的客户，他希望银行啊是给提供最低成本的一个服务嘛，哈。对股东而言，我又希望银行为我带来收益。所以不同的利害关系人对于防范金融风险这样一个议题而言，会有不同的看法。那事实上，今天股市反应对金融业反应是负面的，因为大家觉得防范金融风险的意思意味着要掐得更紧了，是不是这样子？所以我是股东，我会担心；但我是投资人，我会开心。啊，对，当然，当然，对。所以我想啊，这个中央政治局既然有这四个歼灭战，我们就来看看明年，观察一下明年的发展。好的，我们谢谢有明的分析。接着来看看今天股市的表现，沪指今天开盘后维持狭幅震荡整理的格局，午后是小幅回落，一度跌破了3500点的大关，而接近尾盘多头发力，重新站稳了3500点，最后收报在3510.35点，小跌了0.29%。深圳成指是开盘后一路的上扬，尽管午后小幅回落，最后还是小涨了0.76%，收报在12495.25点。接着我们邀请有明来为我们分析股市的走势。好像今天上海股市其实表现就比较清淡一点哈，它其实这个震荡的幅度非常的狭小，最高点在3529，最低点在3496，上下才30点左右的位置啊，就表示呢这个政治局目前呢、对这个金融风险的控管啊，是不是未来会带来正面或负面的效应，投资人还观望中，还在观望当中哈。所以当然这狭幅震荡的结果也就表示说，这个不管是多头或空头，目前都还搞不清楚方向哈，所以交投上也会来的相对清淡一点点。那接着我们来看深圳指数，深圳指数就比较稍微好一点了，因为毕竟这个目前人民币下稍微有点贬值，那对一些出口的厂商，特别对一些制造业，或者对一些大宗物资出口的产业来讲，就比较有些注意。所以深圳成指的成分股而言，大部分是属于制造业的或者出口厂商为主。那今天表现就稍微比较理想一点哈，中场还可以上涨0.76%，并且一开始开盘就还开得不错，一开盘就是一个红盘。那最高来到12553，最低在12412哈。那所以整体而言，今天深圳指数表现当然就比这个上海股市来得好一些。那我们来整理一下今天整个大盘呢、强弱势的股市大概有哪些？哇，今天的强势族群有通讯相关设备、房地产开发和经营，还有纺织服装业，我们怎么解读呢？对，我想啊，这个通信及相关设备啊，当然就是目前国家非常重点的一个行业哈、那特别像是我们讲到这个上合会，那这大块区域啊，其实区域非常广泛，所以假设有通信上面的需求，我们的交通基础建设也要把通信带出去。那一般除了卫星之外啊，那当然也就是以无线的这个射频或者无线的这个通信设备是最好的。所以目前为止啊，只要跟一带一路相关，其实跟通信以及相关的设备都会是有不错的表现。那房地产是不是受到政策的激励？当然，当然，我想房地产今天很特别，就是政策会特别提到了鱼屋去化。那鱼屋去化这个对房地产商来讲绝对是一个好消息啊。那并且当然现在以整个人行对利率而言呢，也会是比较采取比较宽松的。那为了保有人民币的购买力跟贬值，那通常而言呢，最好的保值方法就是购买房地产。对，就是买房地产啊。那纺织服装业就比较特别了，纺织服装业在过去这段时间以来其实表现都不如理想啊，因为毕竟它是比较传统产业，相对于其他像通信设备这些哈，这高端或者互联网家而言，纺织业好像就比较没有太多的题材。它应该是受到汇率贬值的影响。没错，没错，没错，确实啊，确实在这段时间以来，因为人民币贬值的幅度已经大于市场预期，也让这些纺织业者在对外报价的时候产生新的一个利基点出现哈。我想这样的利多消息对纺织业来讲，却就有一些注意。好，我们来看到弱势族群有证券，哎，证券昨天是表现非常的好，是，对。那各位可以看一下前三项啊，其实都是金融业哈。今天包括证券业、银行、保险这三大金融版图，今天表现都不如预期。为什么呢？这当然就是我们提到的哈，刚刚提到就是金融风险的控管势必会增加资本市足率。好，这个在
欧美它有我们叫有一个叫 Basel， 也就是说对金融业的控管的一个条款里头啊，对资本市主有一个非常严格的限制。那假如把那个框架限制在中国的这个金融市场上头，会发现很多衍生性的商品或是一些衍生性的金融服务会变得不能操作。那对资本主而言，对银行的股东而言，就少了很多这个经济的命脉啊，少了很多营业的项目啊。所以今天这三个族群呢一起跌，我相信也是在反映啊对未来风险控管的一个看法。所以这样是意味着证券、期货、银行还有保险这几个族群，他们未来的业务可能会大大的降低了吗？对，可能某一些特别的营业项目会被收掉了哈。那其实这个事情啊，我们从全球的角度来看，目前啊，全球很多银行都在裁员。那这个裁员的过程当中，就表示很多营业项目被暂停住了。那如果以要监管国内的金融机构的风险来讲的话，势必也有很多衍生性的一些服务啊，这个应该讲这些营业项目慢慢会被限缩。那一旦有限缩，这个获利表现就会受到影响，对对，就会受到影响。哇，好忧心哦。对对对。好，再来看看有色金属采矿还有石化。我想这两项啊，其实已经是长久以来积弱不振了哈。因为特别像今年以来，大宗物资一路下滑，那当然对采矿业也好啦，对石化工业也好，这两个特别受到原料影响的产业，一定是积弱不振。好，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哈，今天强势族群当中有哪些个股表现比较好了哈。我们今天挑出来的个股啊，那第一个题材通信及相关设备，我们挑出来是00055的神州信息，还有00021115的三维通信。那这等一下我们再来看看它的这个整个盘中交易的表现。那第二个题材房地产开发，我们挑出来有600649的城投控股，以及600604的市北高新。那么第三个题材600061的国投安信，跟601599的陆港科技，这两个题材就属于纺织类股。对，好，我们接下来看他们的盘中的表现如何，走势图吧。好，第一张图是神州讯息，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日 K 线图，哇，今天有一个长红线，而且长 K， 而且是收在涨停的地方呢。对，那神州啊，今天它主要就是做通信设备哈、啊。那在过去这个四个营业日，其实都是属于涨势的过程啊。那特别。昨天也是直接跳空涨停，之外稍微有点杀下来又拉回涨停的位置，所以这个跳空的缺口啊一直都在。那今天又补满了另外一个缺口，而且连续两天，对对，这个量爆大量，都是爆大量哈。所以我相信对未来的业绩啊，其实应该是说投资人已经有很大的想象的空间了啊、嗯。好，我们接着看下一档，下一档是也是通信类的啊，也是通信类，三维通信，三维通信，三维通信它本身做的就是属于无线的设备了啊，它像。跟这个神州通信不太一样，它主要就是做三维通信，比方说这样室内的 WiFi 的分享，以及大的基地台，这是三维通信主要范畴。那从均线来看呢，其实它一直站在月均线之上，一直以来呈现一个比较还蛮多头的排列。虽然涨势啊不算凌厉，可是一直以来都一直往上涨，看起来非常稳健，非常稳健。对对对，从今天到这个点16.88往前看哈，几乎所有买进的这个投资客全部都赚钱哈，所以这档股票表现是非常的稳健。那在不爆大量的前提之下，今天这个盘面啊，其实稍微有点温吞的前提，那今天它还是能够站上了涨幅到6.16%，其实我想未来后市还是非常的看好哈。那接着我们来看下一档，下一档是陆港科技。啊，陆港科技就比较特别一点，因为我们讲它是一个纺织类股。纺织类股，那陆港科技做的是毛线类哈，所以它的可能季节因素就比较大一些，好，那又是会受到汇率的影响，所以它不是一个长期一直走稳的一个题材。做毛线，所以冬天现在要到了，所以它会不会开始要观望了？对 对, 对，所以它这两天终于涨上来哈，相对30.93的高点，目前其实还算低点在盘旋当中啊，那成交量也没有特别放大，只是在今天。这个众多题材当中啊，我们特别看到像纺织类股啊，今天可以涨上来，其实真的也就受惠这个汇率啊以及季节性的因素影响。好的，我们谢谢有明的分析。休息一下，广告过后，我们要继续关心百度要挑战 Google， 正式对外宣布成立自动驾驶事业部，开发无人车。另外，货币战争开打了，各国的因应对策为何？广告回来，我们有详细的分析。
回到节目现场，我是黄佩珊。今天的关键财经数字有 P2P 网贷公司陆金所即将完成了新一轮的融资，而中国2015年资本外流的规模也创下纪录。另外，央行宣布将扩大 QFII 的设点地区，我们一块来关心。有消息指出，中国平安保险集团旗下的 P2P 网贷公司陆金所即将完成新一轮融资，估值约为180亿美元，进一步巩固了陆金所全球最有价值金融科技初创公司的位置。另外，陆金所正在寻求于明年下半年上市的机会。随着人民币贬值预期，不少资金开始从中国流出，转向美元等其他资产。根据国际金融协会的报告，中国2015年资本外流规模将达到创纪录的超过5000亿美元，而今年第四季度中国资本外流可能将突破1500亿美元。根据银行网的数据统计，上周共有818款人民币非结构性产品发售，平均预期收益为 4.34%。有分析师指出，从银行类型来看，国有商业银行的平均预期收益本周提高了近0.1%，其他类型银行则是继续下滑。央行在14号宣布，将 RQFII 设点地区扩大到阿联酋，投资额度为500亿人民币，并且与阿联酋中央银行签署了合作备忘录以及双边本币互换协议，有效期为3年，若双方同意，可继续展期。央行又再次的发文指出，人民币汇率指数的推出就是要改变过去市场集中关注人民币对美元双边汇率这根深蒂固的逻辑，同时也强调，从中长期基本面来看呢，人民币汇率有条件保持在合理水准上的基本稳定。在美联储加息的敏感时期，人民币汇率指数的推出激起了千层浪花，市场有不同的解读。来看另一个官方的数据，11月中国外汇占款在经历10月份短暂回升之后，再进入下降的情形。中国央行资料显示，11月末的人民币外汇占款为25.56万亿元人民币，十月末央行外汇占款余额为25.88万亿元，相当于十一月下降了3158亿元，创下史上第二大的单月降幅。有分析师指出呢，虽然近期人民币相对美元是贬值的，但如果参考一篮子货币，人民币依然是在升值当中。预料美国马上要升息了，全球空头准备突袭人民币吗？友明，请问您怎么看呢？我想这个哈，就像这边写的，第二波货币战争啊，其实真的已经开打了。美元一旦升息之后，其实各国啊，其实都要必须去因应这个情况。比方说，我们像看到新西兰央行降息一码到2.5个百分点了，其实它必须这么做。为什么？因为它有很多它的这个举债的需求，它必须要降息来维持市场它自己的这个财务预算的调度。那为什么英国、韩国、瑞士它的决议利率是不动的呢？以英国跟瑞士而言，他们毕竟啊是属于欧洲国家，那他们现在利率已经非常非常低了。那新西兰还可以降到2.5个百分点，这英国跟瑞士都已经在负利率的边缘啊，都已经很接近零了。所以在他们要不要像德国一样采取负利率，可能现在还在观望当中。那韩国是因为他透过汇率的贬值去达成他的竞争力，因为他跟英国、他跟美国不一样，美国是最大的进口国，但韩国是很大的出口国，所以他当然在货币这件政策上头是会有不一样的需求。那欧洲央行他也讲话了，他说必要时要推出更多的刺激政策。那个欧洲当然复杂多了哈，欧洲欧元本身因为涵盖这么多会员国，那以目前欧洲而言，他这个欧洲央行持续的宽松他的货币，那并且他举措很多的债务，因为包含这个整个车厂的转型，然后还要迎接很大的难民潮。所以欧洲本身呢，它有很大的债务上的需求，所以它是持续宽松去刺激啊，也是不得不的选择。所以各位大家都会发现，这个英国的欧洲跟美国本身呢，这个在过去这段时间货币政策是完全截然不同的，一正一反完全不同。那除了这几个国家之外，其实我们还有很多国家也发生很大问题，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哈。我们看这个预期啊，这个星期啊，美元升息的几率现在已经高达97个百分点了。那影响所及其实非常范围非常广。我们现在就目前我们新闻可以看得到的现象啊，来跟大家稍微报道一下。第一，要油价续跌啊，这个油价已经
呈现一个崩盘的走势，那目前也是跌得很深。那接着你看秘鲁加息也试图去保有外资，那这个秘鲁它毕竟只是纯粹是原料出口国，所以如果啊这个美这个资本本身资金本身受到美元升值的压力吸引，就大家都一起撤资跑去买美元了，哇、哦、那所以秘鲁的货币就会产生严重的贬值。但是它升值对于这个保有外资的吸引力有多大呢？这个很难说啊，因为毕竟啊，如果你国家的货币是呈现通货膨胀的，也就是说你的钱越来越不值钱，那你升值也没什么用啊。如果政府的升息到达一定的吸引力，还是会有一些本地的人留下来的。好，这个是一个选项，就是如果你本来有钱，你是要买国内的定存单，还是买美元的定存单？以秘鲁人当地人而言，我想升息是有一定的吸引力的。嗯哼，那像南非哈，南非也是贬到历史的低点，好，那巴西也是重挫，那所以像这个这么多国家，其实大部分都是以出口这个原物料为主的，其实这部分也而言都已经受到很大影响。是的，货币战争已经开打了，各国政府都严阵以待。我们也看到欧元、日元大逆袭，是不是已经有一些国家已经发生了金融危机呢？哦，这个对。南非哈，我们来看一下，现在南非的问题最严重了哈。南非在一个星期当中两次换了财务部部长，啊，一星期换两次。那为什么换两次呢？因为第一个换上去呢，这个货币严重贬值了14%，所以呢再把它换回来哈。所以目前呢，信评机构已经把南非展望成为负向，并且把南非的债券呢评级为垃圾级哈。所以我想整体来看，南非未来的整个经济发展呢，受到这一波美元升息的影响，其实也这个整个国力是非常削减的。对，那我想这个本周啊，美元就要决定到底要不要升息，还会有更多的国家受到波及，我们希望全球一起严阵以待。是的，我们要审慎的观望。新的货币战争开打了，我们的观察重点有哪些？现在来听听看来自台北金周刊发行人谢金河的分析。发行人，请问今天要给我们什么样的建议呢？我想在最近这一两个月啊，大家都在面对这个美国升息的压力。美国公布这个十月份的这个非农业就业人数啊，已经到达273,000人，这个是在比上一个月呢，比九月份的173,000啊要有显著的增加，所以就业数字包括失业率，美国已经降到5%了。